一样不太欣赏三星鸿海董座郭台铭，他竟然哭了，因为他出席弟弟郭台成的纪念音乐会，想到弟弟抗癌过程很感伤。同时郭董大谈台湾医护人才流失，特别呼吁政府了应该要重视这个问题，每年问题先摆一边。他还说了两次 stupid 愚蠢来形容政府。今天站在这里，除了说了是一个无能的哥哥，拿出手帕擦去脸上的泪水，讲到无法救回因血癌去世的弟弟郭台成，鸿海董事长郭台铭忍了好久的眼泪终于掉了下来。因为你的勇敢以及你的默默的接受，让很多人能够接受你的，能够承受你的大爱。郭台铭感叹台湾正在闹医护荒，政府却把时间耗在美牛上，迟迟无法解决。尽快的让几个礼拜让美牛就做一个落幕啊！今天呢，你要着吃就吃，不吃就不吃嘛。要政府把医疗健保以及癌症防治列为优先法案，郭董甚至毫不留情地批评立法院处理美牛的态度。什么叫零检出？那是哈、哦。那傻瓜才会说的话啊！那竟然立法院花了一个礼拜去讨论，我觉得 stupid， 我觉得应该赶快用行政也好怎么样让他通过。他认为台湾医护人才不断流失，有最好的待遇才能吸引最好的人才，甚至富人也应该多做点捐赠。抽富人税一样，有钱人呢看病就多交点钱。财经的大佬哪一个不生病的？对。将来最后，如果他们身体不好了，他的经济也就不好了。所以 ，Number One 还是我们医疗体系的健全。难得大谈医疗体制跟医护人才问题，郭台铭有感而发。而向来在商场上展现强人形象的他，流下的男儿泪也让人看到他感性的一面。东森财经新闻，李平、潘凯峰，台北报道。